你经常咳嗽吗？你是否经常干咳不止、有痰，或感觉胸口闷、喘不过气，甚至在半夜咳醒，导致隔天睡眠不足和疲劳？咳嗽困扰着许多人，特别是过敏性体质的人。许多人甚至不知道自己或孩子有过敏体质。在门诊中，常见到忧心的父母问医生，为什么孩子看了几次医生还是咳不停？或者成人会问，我的咳嗽为什么都不会好？台湾有一句谚语，医生怕治咳，可见咳嗽很难治疗。咳嗽原因多样，医生会在门诊中区分患者的咳嗽类型，例如病毒感染、过敏体质、抽烟、污染环境下工作或生活压力大、精神紧张。了解类型后，除了药物治疗，还需要物理治疗和预防性医学知识，才能从根本改善症状。因此，治疗不仅仅是抑制咳嗽，更包括控制气管炎、治疗呼吸道、舒张气管、加速排痰。从根本上改善咳嗽，治疗分为2个阶段：急性期，使用药物治疗和物理治疗；保养调整期，预防医学。急性期需要同时治疗感染和过敏，使用药物和物理治疗，如多拍背，帮助稀释和排出痰液。此阶段应禁止吸烟和激烈运动，因为运动会增加呼吸率和深度，刺激受损的呼吸道黏膜，导致咳嗽加重，所以要避免剧烈运动，让身体有足够的休息和时间来恢复。当急性期过后，就开始第2阶段的保养调整。预防医学是长期的累积，就像一台车需要加正确的汽油以维持效能。保养调整期应使用医师认证的 TGF-beta2 免疫细胞调节因子来改善体质，补足身体所缺失的部分，提升免疫力，减少咳嗽。TGF-beta2 乳清蛋白是免疫平衡的重要关键，可以从根本改善体质，有效预防和改善慢性病。除此之外，搭配 LTRA 白3烯酸受体阻断剂，辅助治疗轻度至中度气喘，减轻气喘发作的频率和严重程度。根据医师指示，使用吸入式抗发炎药，让药物直接进入细胞，减少副作用。培养运动习惯，如游泳和慢跑，有助于增强肺活量，改善呼吸功能，减少呼吸困难和咳嗽的频率与严重程度。咳嗽虽然是常见的症状，但原因多样，治疗需要针对个人情况制定，从急性期的积极治疗到保养调整期的长期管理，综合运用药物治疗、物理治疗和预防性医学知识，才能从根本上改善咳嗽症状。下集我们将探讨不同类型咳嗽的治疗方法以及预防措施。